30日，周杰伦晒出与阿信怪兽合照，并称不要期待，我们不是在讨论音乐，我们在讨论魔术。照片中三位男神背靠落地窗，手拿甜点对镜耍酷，有点可爱。随后网友评论道，你越说不要期待，我们越是期待哦。快催催杰伦哥哥新专辑，最近帅了不少，是不是在拍 MV？ 这句绘画风跟我们姐妹淘有一拼，周杰伦别教人家变魔术了，搞专辑吧。更有网友调侃道，你们是在讨论怎么开一家奶茶店？不好意思，他们在讨论蛋糕如何拍照比较好看，是在讨论下午茶有什么好吃的吧。崔散娱乐实时报道。